大家久等了，正式为大家送上三星第5代折叠的完整评测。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李子。今年三星同样推出了大小2款折叠，一个是上下折叠的 Z Flip 5，另一款则是左右折叠的 Z Fold 5。不过感觉这次大家所有的焦点都在小台的 Z Flip 5啊，其实也蛮合理的。毕竟 Flip 5的确是5代以来改变最大的改款，的确很符合三星不做就是那样，要做就会一次挤给你的定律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先前的影片已经花了很多的篇幅在聊 Flip 5了。所以今天这期节目，我们会先把重点拉回来，放在 Galaxy Z Fold 5的完整评测。毕竟对我们来说，大折还是真正意义上有着颠覆过往手机使用形态的产品，并且论生产力来说，更大的萤幕可以跨出很多障碍。像是你想要整理资料，你可以透过分割视窗，这边复制、复制、复制，接着透过三星键盘好用的剪贴布功能，在旁边直接贴上、贴上、贴上。又或者是受益于更大的萤幕，所有的 App 都有更大的操作空间可以发挥。我旁边摆上 S23 Ultra 对比就很清楚了，像是通讯软体可以一分为二，直接看到联络人和讯息。又或者是 Facebook、Gmail、日历，各式各样的 App 都有针对折叠大萤幕专属的界面设计，可以在单一界面就完成更多事情，效率也会来得更高。而或是一些你原本不想在手机上做的事情，有着大萤幕的 Fold 也让整件事情简单容易操作很多。像是简单的剪辑小短片，在大萤幕上就是更加得心应手。这也是为什么你可以看到喜欢 Fold 的用户几乎是一脉相承。只要你习惯了大萤幕带来的体验，你几乎就离不开大折了。因为在现阶段，也就只有大折可以让你从口袋里掏出一块大萤幕，并且不需要大萤幕的时候，外萤幕也兼顾了好操作的特性。好了，所以说回来，究竟今年三星的 Galaxy Z Fold 5表现如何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今天这期评测，我们会更专注在体验，所以外观我只讲重点，不浪费大家时间。Fold 5的外观就3个重点。第一，全新的水滴铰链登场，优点也很明确，就是 Fold 5在折叠之下，两片的中间几乎已经做到没有缝隙了，可以完全合上。机器整体也比 Fold 4来得更薄，并且受益于水滴铰链 ，Fold 5的折痕又比 Fold 4浅了一点。并且我们说过嘛，折痕其实跟光线反射有最大的关系。所以事实上，有用过折叠的朋友应该都很清楚，从正面看，只要萤幕是打开的情况下，自己是看不太到折痕的，要往旁边转，到这么斜才看得到，所以才有折痕自己看不太出来，只有别人从旁边才看得到这种说法。另外就是很多人在说，为什么三星的水滴铰链感觉折痕没有完全消失啊？这边要厘清2个问题。第一，无论是哪一家折叠，折痕都只能说尽量看不到，而无法做到消失。第二，要减少折痕的方式也很简单，就是把水滴铰链的水滴尽可能撑大，让预折的弧度变小，折痕也就变浅了。但相对的，如果要撑大水滴，就会让转轴的稳定性以及悬停受到很大的挑战。这也是为什么只要讨论到铰链，下面就会热烈的讨论起来，一派支持水滴，一派反推水滴。原因就是水滴的确可以让折痕变浅，但是相对的，把水滴撑大的结果，也就是牺牲铰链的稳定性，多少会有一种松松垮垮的感觉。像是我们先前测隔壁棚的水滴铰链，就有发现机身会有晃动的状况，并且在悬停上只能维持在接近垂直的角度才会比较稳，如果稍微打开一点，就会直接弹开。所以某种程度上也算是折痕变浅所带来的牺牲吧。而作为水滴铰链的新玩家，三星肯定也发现了这个问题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无论是 Flip 5还是 Fold 5的水滴都非常保守。虽然折痕有变浅，但它们没有最大幅度的撑大水滴。原因很简单，你可以看到三星水滴铰链的悬停依旧是非常稳定的，即使到了这么大的角度，也还可以稳定支撑，不会弹开。对比上先前测过的其他家水滴铰链，弹开的位置就蛮清楚了。反正现在阶段，水滴铰链的折痕和稳定性两者算是密切关联，有所取舍，就看你选择折痕浅还是选择铰链稳定性了。第二 ，Fold 5今年同样支援了 IPX8 的防水功能，也就是拥有水下 1.5 公尺的防水能力。不过防水的重点真的不是为了带下水，而是让你无忧使用，像是下雨天口袋湿掉，或是不小心打翻在机身上，你都可以更从容的去应对，而不会水一倒你就放声尖叫。这边只有一个小提醒，入手之后的话，边框是不建议包膜的，因为转轴有密封胶条的设计，包膜的话久了是有可能把胶条顶坏的，之后手机就会无法完全展开。比较在意边框的朋友，选择有包边的保护壳才是上策。
第三 ，Fold 5这一代的正面玻璃同样采用了最新顶级之选康宁 Victus 2玻璃，内萤幕则拥有 UTG 超薄玻璃，在触感上也会是更扎实的萤幕触感。内萤幕在出厂的时候也已经贴好了保护贴，请注意不要撕掉哦。如果有翘起来或是磨损，请一定要回原厂换。1年内可以免费更换2次，所以你可以算好时间，快到期前再去换一次。而就算到期了，换一次也不贵，只要几百块，所以不要拖着不去换。中间的保护贴翘久了，可是会把萤幕整个抬起来，造成异常的。另外，他们现在官方都有登录后享受1年萤幕意外险的活动嘛，也就是不小心弄坏折叠萤幕，官方也会提供1次的维修。如果真的还是不放心，那折叠也可以加购 Samsung Care Plus， 它就是保险，1年最多可以出险3次，官网上都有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最后，折叠都推到第5代了嘛，周边选择非常多了，像是外萤幕的玻璃贴也有，所以可以选择装壳再加玻璃贴，并且这代的玻璃贴也可以相容4代。内萤幕要雾面、亮面各种选择也有。不过折叠机我还是最推原厂的保贴，采用的是特殊的复合材料，而这也是三星先前宣称让萤幕耐用性提升80%的巨大工程。盒装部分就同样是环保盒装的设计，然后是有附一条线的哦，在上盖这边不要错过了。接着我们看到折叠最重要的核心，也就是内外这2块萤幕。Galaxy Z Fold 5的封面萤幕采用的是一块6.2寸的 Dynamic AMOLED 2X 萤幕，采用置装挖孔设计，并且跟 Fold 4一样，都是加宽版本的外萤幕，所以相当起 Fold 3之前的机种，在打字操作上会更加顺手，可以减少误触。同时宽度也还落在可以单手操作的范围，所以像是搭捷运，在路边回个讯息，外萤幕目前的尺寸依旧是单手好用的。我有看到蛮多人在问为什么外萤幕不拉宽一点，我觉得思路也很简单。如果想把外萤幕拉宽，那就代表着外萤幕也需要双手才能操作，那就失去外萤幕快速好操控的特性了。想象一个情境，在捷运上滑手机，或是在路边快速回个讯息，那肯定是单手操作更舒服。那如果你有时间好好操作，像是捷运上有位置坐，那你就会直接把大萤幕打开来了，根本不会用到外萤幕。所以把外萤幕拉大这题，虽然可以让外萤幕更加实用，但绝对也会让外萤幕更难操作。就是保内或保外的问题，在去年 Fold 4的完整评测我们就有详细聊过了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看我们的观点。所以我自己还是比较支持维持在目前的大小，除非 Fold 的厚度降到跟一般手机差不多，那外萤幕加大一点，那就是可以做到的选项。或是未来可以推 Z Fold 6 Ultra 之类的，那的确就可以推出 for 大手用户的版本。但说真的，现在折叠就是因为各家厂商的思路和在乎的点都不同，才会激起碰撞，才会好玩嘛。如果大家都做同样的东西，就又回到现在无聊的一般手机思路了。回到数据，这次这块外萤幕也支援了48到120赫兹的动态更新率调整，进一步达成省电。帮你实际测量，这次 Z Fold 5的封面萤幕在强光全白亮度下，最高可以达到1160尼特，相当起上一代的900尼特的表现大幅提升，应付太阳下的场景也更从容，并且在10%左右的峰值更可以达到将近1700尼特，也高出上一代的1250尼特一大截，达到今年的顶级表现。今年这块外萤幕在亮度上依旧是非常强势的，色域色准我们等一下来测。接着我们翻开来，同样是一块7.6寸的 Dynamic AMOLED 2X 折叠萤幕，支援了1到120赫兹的动态更新率调节，例如24 FPS 的影片就会自动调整成24赫兹，30 FPS 对应30赫兹，60 FPS 对应60赫兹，而滑动的时候就会瞬间回到120赫兹的流畅滑动。三星的120赫兹依旧是比较激进的，不太会锁，顺顺的用就很舒服。而在亮度表现上 ，Z Fold 5的折叠萤幕在强光全白画面下，帮您实测是可以轻松达到将近1300尼特，同样是比上一代的900尼特大幅提升。10%左右的峰值更是可以达到将近1700尼特，也比上一代的1100尼特亮上非常多。这么大的一块萤幕达到1300尼特还是很猛的。这边我们也拿出来我们前阵子入手的测量设备来测一下色域色准。Z Fold 5的内外萤幕都有2个色彩模式，分别是鲜艳和自然。从结果来看，跟过往三星的调校风格相同，在鲜艳模式之下，三星的目标应该就是尽可能的撑满色域覆盖。这时候2片萤幕的色域覆盖都达到了100%的 sRGB、90%左右的 Adobe RGB 以及99.9%DCI-P3 完全撑满。CCT 也是比较讨好眼球的7000K 左右。不过在这个模式下，色准就会有所牺牲，平均Delta E只有 4.3 以及 4.7。如果是追求色准，那就是选择自然模式。在这个模式下 ，CCT 会更接近6500K，限缩到 sRGB 色域。
重点是这个模式下色准就会非常精准，外萤幕的平均 Delta E 达到 1.1， 内萤幕 Delta E 更是达到 1.0 的表现。这个数值小于2就是色准很好的意思，1左右就可以说是顶级表现。有很多人会觉得在自然模式下感觉萤幕偏黄，没错 ，D65 标准 6500K 的萤幕，如果已经习惯偏冷的萤幕的朋友就会觉得偏暖，会需要稍微习惯一下，但这就是目前的标准没错。对了，看到我们这期节目依旧是测好测满的份上，节目制作不易，还请大家多多支持了，也欢迎透过加入频道会员或是 YouTube 超级感谢按钮赞助我们完成更多有参考价值的实测节目。此外，内外两片萤幕也都支援的 Always On Display 永远显示。而在折叠的实际体验上呢，折叠手机到底差在哪里？每次讲到大折的体验，不免俗的就是必须先提一下平板。平板之所以是平板，就是因为萤幕尺寸够大，让许多的功能从能用变成了想用。这就是 Fold 和 S 系列 Ultra 最大的差别。例如帮你最常举的例子，在手机上剪辑，在手机上打稿，在手机上处理文书，绝对都可以做到，没问题。可是你难以跨越的那道障碍，就是萤幕的尺寸。会让你觉得在上面不是那么好操作，也就是我们常常说的能用，但你不太想用。所以我之所以喜欢 Fold， 也一直用着 Fold 最大的原因，就是只要一只手机就可以通知手机和平板的使用情境。重点是这个东西还可以放进口袋里，甚至跟一只 Ultra 机型的重量差不多，也就是10几、20几克的差距。而也因为口袋里有了这个变大的萤幕，平常处理一些文案、文书作业，甚至简单的小短片，我都很乐意，而且是真的都在 Fold 上面完成的。我这边用 Fold 5和 S23 Ultra 对比几个情境，你应该就懂了。第一 ，Premiere Rush 短片剪辑，看这个界面尺寸的差异。第二，双开 App， 左边开网页，右边开 Word 处理文书，你就可以这边选取，然后直接拖拉就可以复制到 Word 上面。第三，你也可以按住图片去背，然后直接拖拉到 Samsung Note 上面。第四，这边就要提到分割画面最棒的功能，也就是拿来做报告要整理资料，搭配上三星键盘好用的剪贴布功能，直接左边复制、复制、复制，右边贴上、贴上、贴上，你看这样一份报告又完成了。第五，开 PowerPoint 做简报，这个画面尺寸的差异。第六，双开相簿和 Samsung Notes， 直接预览了一大串相片，然后拖拉。第七，几乎所有内建的工具都有 Fold 专属界面，像是日历、相簿、档案、Gmail、Google 日历，更别提 Spotify、Facebook、Teams、Google Meet、Telegram 也都有。第八，就算没有最佳化的 App， 你也可以直接在设定中调整显示比例，要满版、传统16:9都可以。所以说回来，其实 Fold 跟 S 系列能做的事情不会差很多，但一个就是能用，但真的要好用，还是要大萤幕才会好用。更别提 Fold 还有 Taskbar 这个设计，直接点击就能快速切换 App， 或是直接往上拖拉就可以分割视窗。我觉得这次最棒的是，你可以往上拉，在中间放开，开启悬浮视窗。像是我这边开计算机，然后再开个原神好了，然后你暂时不用，不是老板走过去的时候，你往左边一挥，拉到旁边隐藏。老板走了，要用的时候再拉回来继续。最后，这边也再分享3个我最常使用的技巧。第一个是 App 流畅切换，例如我们示范过的，你原本在外萤幕回讯息，突然有人传一个文件要你马上处理，那你直接打开大萤幕就好 ，App 也会直接在内页开启。内萤幕到外萤幕当然也可以，在设定中就可以选择哪些 App 要从内到外。例如你在捷运上，原本用大萤幕在看 YouTube， 看到一半刚好到站要下车了，这个时候直接合起来 ，YouTube 就会继续在封面萤幕播放。最后，在 Fold 系列上，我认为很重要的是这个左右分离的键盘设计，推荐大家可以花一点时间习惯这个输入模式，打字也会比一般快上许多，并且推荐大家一定要到设定里面调整成自己熟悉的界面设定，这样用起来也会更顺手。像是可以在键盘设定中找到按钮与符号配置，选择其他选项，就会将语言切换到右边的位置，这样切换上就会更顺手。同时，在 Z Fold 5上面的这块折叠萤幕也支援了大家喜欢的 S Pen， 并且今年的 S Pen 壳也经过了重新设计，整体变薄许多，已经不像是上一代整个凸起来了，只要轻轻往下一推，就可以把 S Pen 取出来。在手感上，现在的版本就已经接近过往的 Note 系列，但是拿起来笔记、简单画画，或是单纯当成触控笔，按住按钮就可以选取文字。选取区块截图后，马上笔记，这些好用的功能一个也没少。延迟表现、书写体验，这都是 S Pen 的强项，不用太担心。
毕竟三星 S Pen 用的是跟 Wacom 合作的 EMR 方案，电磁感应在硬体上就有着先天优势。而关于有人在问松紧度的问题，我们手上的这个壳在装好的情况下朝下轻拍，摩擦 S Pen 是都还 OK， 就算这样大力甩，其实也不会掉下来。不过在我们测试过后，的确是有一个角度是可以把 S Pen 弄出来的。我这边翻过来示范一下，如果你刚好把 S Pen 往上推一点，然后又刚好摩擦到 S Pen 上面，多摩擦它几下造成旋转，这个时候笔直接转到侧边，此时就有掉下来的风险。但是因为平常是放在后面嘛，其实没那么容易往上推，但就是有机会。所以这个壳本身的设计概念是好，但目前就是有这个公差，我会建议再观望看看，除非你拿到的刚好是紧的。接着来看效能，直接说结论。如果过往你是因为效能续航而跳过折叠的朋友，这一代的 A-Gen 2就是超级大妖精，续航强超多，买就对了。当你手上的版本搭载的是拥有 Android 救世主美称的 Qualcomm Snapdragon A-Gen 2，并且是 For Galaxy 的特规高频版本，采用的是台积电4奈米制程，搭配12GB 的 RAM 以及256GB 的储存空间，并且这次在散热上有惊喜哦，三星塞进了更大尺寸的 VC 散热片，我们这边也有拍到拆开来的样子。可以看到 Fold 5的 VC 比上一代的散热片变大了一整圈，加大了38%，近40%的面积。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效能实测。首先看到 Geekbench 5，相较起 Fold 4，这一代在 CPU 单核表现上提升了13%，多核的提升也来到了20%。若是隔代升级的朋友 ，Fold 5也比 Fold 3强上了47%，也就是翻了1.5倍的效能。接着看到 GPU 部分，这就是 A-Gen 2提升最大的地方啦。我们来测 3D Mark Wildlife Stream 的项目 ，A-Gen 2相当起上一代提升了38%，而如果你是 Fold 3升级过来的，那效能更是翻了2.65倍。你没看错 ，A-Gen 2的 GPU 是真的猛。我们也就不废话，直接进入游戏实测。在开始之前，如果想要在游戏中释放更多效能的朋友，可以在开启游戏后下拉通知列，点击开启游戏加速器，接着进入设定、实验室，开启替代游戏效能管理。就可以释放更完整的游戏效能，不过这个时候温度也会来得更高。我们就直接进入效能测试，同意维持26度的室温。首先是 PUBGM， 在 HDR 极限帧率模式下，连续玩30分钟左右 ，Z Fold 5毫无压力，有够冷静，平均帧数达到跑满59.7帧。PUBGM 对 A-Gen 2来说就是一小盘开胃菜，温度也超级冷静，正面最高30.2度，背面30.9度，温度超级可以。重点还是来看功耗表现。Fold 5的平均功耗只用了 3.02 瓦，这什么概念？对比上一代的 Fold 4，同样项目是 3.38 瓦，也就是省下了 12% 的能耗。若是再对比前一代 Fold 3的 3.93 瓦，则是省下了 30% 的能耗。大家应该有感受到 A-Gen 2在中负载下的威力了吧？不过另一方面，也是三星这块全新基材的大萤幕省电，以及新版 One UI 在能耗上的调校不错，综合立功。对比隔壁棚的小米13 Pro， 在同样的设定下是 3.5 瓦。所以三星在面板上的省电多少也有所帮助。接着是效能测试软体原神 ，Z Fold 5居然拿下平均52.7帧，这就有点意外啦。虽然没有跑满，但已经比年初测 S23 Ultra 的51.7帧帧数更高，并且温度控制也很不错，正面只有41.1度，背面39.7度。看来这次塞进去的 VC 均热板有起到作用，热很快的就从 SOC 带走，并且受益于折叠整体更大的面积，在散热上也更加从容。并且重点是，这时候的平均功耗也很 OK， 只有 5.15 瓦，什么概念呢？也就是比 S23 Ultra 的 5.6 瓦再省了 8% 的能耗。虽然两者的萤幕比例和解析度不同，但算上萤幕尺寸差异 ，Fold 5有如此的效能表现，可以说是非常意外了。而我们也测，如果在外萤幕玩原神，的确散热就有受到影响，平均只有 46.1 帧，正面温度38度，背面40.8度。不过帧数降，功耗也会降嘛，这时候的平均功耗就只有 4.85 瓦。不过相当起效能，我觉得这次真正的看点其实是续航。从 Z Fold 3开始到 Fold 4、Fold 5的电量都一样，都是搭载4400毫安时的电池。不过这次的 Fold 5在续航表现上，只能说非常惊喜，非常够用。我们直接来看结果，60 Hz 我们就不测了，除非你要极致省电，要不然 A-Gen 2放心120 Hz 就非常够用。先看封面萤幕，都是120 Hz 的情况下，我们实测 Fold 3的续航是9小时25分 ，Fold 4已经有进化，来到10小时9分，而这次 Fold 5更是一举推上了12小时39分，提升达到了 24.6%。
提升更大的是折叠萤幕 ，Fold 3只有7小时1分 ，Fold 4用上了新的萤幕基材加好的 SoC， 提升其实已经很大了，拿下8小时17分，提升了将近20%的续航表现。而 Fold 5呢，这次直接冲上了9小时30分，也就是比 Fold 4多了15%的电力，更是比 Fold 3多出2个半小时的续航表现，翻了1.36倍。这个续航表现以封面和折叠萤幕通常会是一半一半的使用场景来说 ，Z Fold 5在日常使用的情境下，一天一充是非常稳，很够用的。不过在充电上就没什么惊喜，同样是最高25瓦的快充，在帮你0到100的快充测试中 ，Z Fold 5 30分钟充满56%，1小时充满91%，完全充满则是1小时21分，就是三星的常态表现。同时 ，Fold 5支援气无线充电、无线电力分享。此外，也都支援 Samsung Wallet 以及目前最好用、没有之一的 Samsung Wallet 悠游卡。生物安全辨识同样是侧边指纹辨识结合电源键，建议设定碰一下就能解锁。实体的好处就是速度快又稳定，脸部辨识也有，解锁表现同样不错。而在相机部分 ，Z Fold 5采用的规格配置与 S23、S23 Plus 类似，都是采用1.56分之1寸 f1.8 5000万画素广角主镜头，拥有 OIS 光学防手震，支援 DP 快速对焦，一颗超广角以及一颗1000万画素的3倍光学长焦镜头，支援最高30倍的数位变焦，规格与上一代的 Fold 4也几乎相同。不过 Fold 5这次主要的提升就是受益于 A-Gen2，所以同样用上了三星在 S23系列首发的全新 ISP 算法，并且支援 AI 即时语义分割。如果不知道我在说什么的，可以稍后去看解密 S23 Ultra 这集完整评测，我们有详细聊聊。所以这也让今年的 Fold 5在调教上与 Fold 4的差异是比较大的，整体跟 S23系列的风格比较相近。在人像上对比更高，也更加真实自然，尤其是新的算法在细节保留上提升较多，在超广角的算法上也有明显改善。以下帮你就提供一些样张让大家参考。这次在折叠专属的功能上，同样继承了 Flex Mode 拍照模式，也就是你可以折叠立在任何平面，自由选择预览画面在上面或下面，并且 Fold 系列有一个好用的功能，可以点这里开启拍照检视模式，你就可以透过右半边进行取景，左半边则是可以及时看到拍好的照片，并且可以直接用双指放大看细节，可以少掉一个点进相簿看照片的动作，就可以边拍边看，不用拍一张点相簿看一张。另一个功能也很实用，就是透过封面萤幕开启相机。点开来后，你会发现所有的操作界面都移到封面萤幕上了。这个时候，你就可以用后面这3颗镜头进行自拍，像是用主镜头或是超广角自拍，构图玩法更多，画质更好。录影部分，受益于5000万画素主镜头 ，Z Fold 5也支援最高8K 30以及4K 60录影，同样支援专业影片模式，以及可以及时预览、切换多颗镜头的最佳导演模式。以下帮你也提供4K 60的样片供大家参考。对了，这块内萤幕同样拥有萤幕下镜头技术，所以平常没有在使用镜头的时候，镜头这一块就会显示出画面。而当你开启相机自拍的时候，镜头区块则会跑出镜头。
邦尼也透过显微镜直接拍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次的像素排列跟 Fold 4一样，都是更加密集的版本，也就意味着一般在看影片的时候，你会更难找到这个镜头到底在哪里。虽然不完美，但绝对可以达到以假乱真、足以忽略的程度。像是3、2、1，你找到自拍镜头在哪里了吗？在这里哦。所以其实一般用根本不会注意到，再怎么样也比打孔相机的黑点更好，你说是吧？不过在画质上，一样是为了进光量，选择了400万画素的模组。这边也提供这个镜头的样张让大家参考。好像因为调校的关系又有好一点，但其实真的差不多，都是堪用的表现啦。真的要自拍，你用封面萤幕还是用主镜头自拍都更香啊！这颗镜头存在的价值，就是让你开视讯会议、打 LINE 视讯或是脸部解锁的时候方便使用的存在而已。以下也提供一些自拍样张让大家参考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。这期我们在有限的时间内，尽可能带来最多的实测。其实我觉得今年的 Fold 5虽然不是大改款的一代，但它的确是目前最好的打折。刚好遇上了 Agent 2 for Galaxy 这颗好晶片，效能、续航都是非要性的提升，设计改善了很多体验，消除了很多疑虑，也是三星探索了5代的完全体。希望大家还看得开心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或是邦尼团队没有测到的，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。有任何想要我们再测试的，我们之后的 Z Flip 5的评测再来聊聊吧。我是驴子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邦尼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